买排到期叫你们发6、7万、7、8万，甚至超过10万的，一律不要相信他啊，全是骗人的，好吧？我的4万多的排到期，精度一样的给你们打了1个4以内，好吧？光洁度一样的给你打了0.8，对不对？稳定性24小时干3年一样的 OK， 好吧？我们这款4万多的排到期啊，配台湾宝源6650 10寸大屏的一个系统，好吧？丝干导轨台湾盛和、台湾鼎汉的都是可以选配的，好吧？轴承日本 NSK 的，好吧？排刀板上面4条槽，好多8、9万超过10万的排刀机，只给你搞3条槽，对不对？我们给你搞4条，好吧 ？X 型900 Z 型320，4万多主轴一样的给你们带分度带定位，好吧？主轴最高转速4000转，整机重量2.8吨啊，4万多块钱，有需要老板赶紧关注哦。